好的，我们来看一下最新的台风警报资料。我们可以看出来，台风在过去这一段时间呢，都是持续的偏西在移动。从这一个路径来看呢，今天晚上它将会通过兰屿。之后呢，在下半夜，也就是明天的清晨这一段时间呢，会从台东的这一个南端跟恒春半岛的这一个北部这一带的交界的地方呢来登陆。之后呢才会进入台湾海峡的南部。以这样子的台风的行进来讲，气象局呢气象署呢目前是针对整个台湾的东侧海面以及巴士海峡，另外就是台湾海峡。还有这个东沙岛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请这个航行作业船只要严加戒备。那陆上警报的部分呢，就是在宜兰以南、新竹以南是本岛的陆上的警报，另外还有再加上这一个澎湖也是陆上警报的这个警戒范围都要严加的戒备。那我们从这个卫星云图上面呢，可以观察到这一个台风眼的结构一直都存在，而且离陆地已经相当的近了。那再加上今天晚上到下半夜呢，它通过的地方呢将会产生这种破坏性的强风，也就是说在兰屿台东跟这个恒春的交界这一带呢一定要特别注意台风眼通过的这些特征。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从雷达回波呢，也可以看到清晰的台风眼。那外围有一圈红色的部分呢，就是所谓的眼墙。它这个眼墙呢，就是伴随强风跟剧烈降雨跟这个破坏性强风的位置所以很快的在2-3个钟头内，兰屿的风就会首度达到巅峰所以兰屿的民众一定要特别的注意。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到目前为止呢。也就是说，在主要的降雨就是在迎风面这个北部、东北部的山区。那从昨天到今天累积下来的，它这个降雨已经超过这个将近260毫米的这个降雨了。那东半部的雨呢，在晚上也会随着台风的接近呢很快速的增加一定要特别的注意。那风力的情形呢在这一个兰屿呢它因为眼墙慢慢靠近了，它的风力已经达到14级了。所以很可能在眼墙通过的时候是会达到16甚至于17级的。那其他的在沿海地区呢也都有11级的这个强风的状况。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气象局预估的这一个降雨呢在台湾东半部的山区最大的降雨呢是从800到1100。那在西半部的山区呢也有300到700。这样子的雨对山区来讲已经太大了是会很容易造成这个坍方落石跟土石流所以一定要特别的警觉。那另外呢，在平地的部分呢，也很可能因为降雨有一些淹水的状态。至于风力的部分呢刚才提到的这几个县市台东恒春半岛以及这一个兰屿呢是会出现破坏性的强风。另外呢在台南以南的这一个部分呢在明天的白天就是明天天亮以后风力一样会达到这个停班停课的标准另外就是还有这个澎湖另外就是在金门不知道在马祖也有这样的机会所以大家都一定要特别严防这个强风的这个吹袭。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台风到底什么时候才会威胁会比较减轻呢？就是要到了周五台风慢慢的远离，对于台湾附近的威胁会减小。不过风跟雨都可能都还有一些所以也就是说，从现在一直到周五之前对于这个台风都还是要保持警觉。以上是最新。